自动化设备好不好，用了才知道。窗帘是家居软装中重要的一部分，需求量非常大，而且款式多样，单靠人工缝制生产难以满足市场需求。TPET 自动窗帘缝制生产线可以满足多批次、小批量的快反模式，从卷料上机到出成品，自动化缝制生产，一人就可以同时操作多台设备，适用各类面料。窗帘尺寸可选择50到185厘米之间，这种既能提高生产效率和经济效益，又能提高产品质量的生产模式，是越来越多企业转型的必选之路。